人都有点气馁。其实大家心里都明白，走失2天的刘建兰很大概率已经遭遇了不测，但在廖润华的劝说下，村民还是选择了留下，并继续扩大搜寻范围往更深处找去。终于在第2天下午，众人在森林深处找到一具女尸。经辨认，老韩确定女尸就是自己的妻子。妻子的遇害让他呆愣在了原地，似乎不敢相信。这时有经常看我视频的村民站了出来，让其他人不要破坏现场，并第一时间打了报警电话。很快民警赶到现场，经初步勘查，死者上衣被推至脖梗，裤子被拖至脚踝处，像是遭遇过侵害。但经技术检验后，发现刘建兰并没有遭到侵害。警方认为这肯定是凶手故意制造的假象，来试图迷惑警方的侦查方向，想要确定凶手的作案动机。现在只能从刘建兰的社会关系入手。警方立马对绿南村挨家挨户走访了解情况，走访过程更是让村